Melody Salesforce Blossom。很开心今天邀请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对 Flow 的经验。那其实我现在之前主要工作的经验都是在国外，所以都是用英文工作为主。所以今天呢，第一次用中文讲，所以有时候可能会卡卡啊、顿顿啊，那就是还要再请大家多多包容一下。那其实我参加过几次 Flow 的分享课程，或是分享的 session， 然后也有看过很多 Flow 的课程。那我自己是觉得呢，与其做一个 session， 然后专注在讲 Flow 的 detail， 讲说什么是变数啊，怎么样制造一个 Flow 啊，其实那样的效果并不是相当的好，因为如果只是我单方面的讲，没有什么实作的话，其实讲过的东西会很难被记得。所以我就想了一下说，对大家可能更有帮助的是来讲一下说，我自己在学习 Flow 的时候是怎么样的历程，那中间遇到怎么样的困难，最后再加上说我学 Flow 的秘诀跟一些经验分享，可能对大家会更有帮助。所以今天呢，我们不会讲太多高级的东西，只是会单纯的介绍一下 Flow， 然后会专注在我的经验。最后呢，我们就是会留一大段的时间是跟大家分享交流，你可以有什么问题都可以问，然后如果我可以帮忙的话，我都会尽量回答。好，那在我们开始之前，无法动。好，开始之前呢，还是再跟大家介绍一下我自己。那我目前在 Salesforce 这个环境呢，已经待了3年的时间了，然后有10个 Salesforce 的证照，那最高的是 Application Architect。那我同时呢，也是 Salesforce Blossom 这个网站的创办人。那这个网站有2个部分，第一个就是文章的网站，另外一个就是 YouTube Channel 这样子。那在过去的1年呢，这个网站经营的还算顺利，目前大概有11万，总共11万的访客，然后47万的浏览量这样子。那我本身是有在台湾跟挪威的工作经验，但主要都是在挪威啦，所以我刚才说为什么就是用中文，其实有时候会讲得很不顺。然后目前是 relocate 到新加坡这样，所以我人现在在新加坡，然后会在这边继续 Salesforce 的相关工作。OK， 那今天的流程呢，我会简单的介绍什么是 Flow，然后为什么我们需要学 Flow， 因为我听说也有一些工程师来参加，那我也会可能跟工程师讨论一下他们的观点这样。然后下一个部分呢，会分享我自己的学习历程，跟我一些秘诀。那最后就是我们 Q&A 的部分，你可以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发问。好，那我们没有问题的话，就开始第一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什么是 Flow？ 那我这边想跟大家简单分享一下，因为中文界面 Flow 是翻成流程嘛。我自己的经验，我自己在 Salesforce 里面，英文界面跟中文界面我都有看过。那我自己本身是非常推荐大家使用英文界面的。那主要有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我自己在比较英文跟中文界面的时候，会发现其实有些时候中文的翻译并不是那么直观，就是翻得相当的奇怪。就是我可能英文很简单的就可以理解它的意思，那中文可能看了10遍，我还是不太理解。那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第二件事情是，如果你之后可能是想要走比较国际化的方向，就你可能跟一些 international team 有一些合作，那你使用英文会相当的方便，你就可以省去很多那种翻译的时间，因为有时候那些翻译呢，你可能丢到网站翻译都没有办法真的翻成那个意思，所以呢，这是2件事情。但如果当然，你主要还是着重可能是中文跟日文的话，那这就是另外一回事。这样，所以但今天的这个 session 呢，我都是会以 Flow 来称呼这个工具，就不会使用中文了。这样，专有名词都尽量我都以英文为主。那第一个 part 是想要稍微提一下什么是 Flow。这个我们就要提到 Salesforce 的Salesforce 的 automation， 就是 Salesforce 自动化流程工具的这个领域。
在这个领域呢，有2个非常重要的因素，一个是它的复杂性，意思是说你要这个工具有多困难去使用啊，它使用的难易度。第二个是它的弹性跟方便性，还有多样性，意思就是说这个工具可以达到怎么样的效果，可以达成怎么样的目的。这2个因素呢，是在 Salesforce 自动化流程里面最重要的2个因素。那我们可以把它放到一个平面上。当我们把它放到2个平面轴，我们其实可以用一条直线去贯穿全部的自动化工具。所以从最简单的开始呢，我们有 Workflow， 再来就是 Process Builder， 最后是 Flow， 然后 Apex。那这些工具，全部的工具，你可以发现一件事，就是它的复杂性跟它的方便性是成正比的。就是说，这个工具如果它越简单去使用，可以达到的目的就越少。那如果它是越困难，它可以做的事情就越多。听起来有点像，就是理所当然嘛，这样子。但是你可以借由这张图去知道说，为什么 Salesforce 要提供这么多的工具？原因是他希望你借由你就是去衡量你自身的能力，去选择对的工具。就是说，你并不是一定每个工具都要学，但是如果你可以有办法学到越高级的，那当然是越好。但如果你没有办法，那你就是使用最简单的工具，那也没有关系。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观点，是说我们有那么多工具的原因，是因为它是要我们借由自身的能力去衡量哪一个工具最适合我们，或是最适合我们的组织。那这个图呢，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说我们其实可以在 Flow 跟 Apex 中间画一条线。在这条线的右边呢，左边，不好意思，我们左边这个区域，我们叫它是 Declarative Tool， 那右边我们叫它是 Programmatic Tool。这个中文我也是看了很多次，实在是不知道怎么样翻译。所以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 Declarative Tool 的意思，就是说你在使用这些工具的时候，你不用去在意它的我们说的 backend 发生什么事情，都会有人帮你处理那一块，就是一些很科技啊，或是很编程的东西，会有人帮你处理这一块。你只需要着重在你逻辑的分析，这是我们所说的一个 declarative tool 很重要的东西，就是你只需要注重在逻辑的部分。那 programmatic tool 呢，就是顾名思义嘛，你就是真的会需要编程，会写那些语法，你才可以使用。所以当我们画了这条线之后，我们可以有一个总结，是说 Flow 现在是 Salesforce 自动化流程领域里面最复杂，但是也最有弹性的 declarative tool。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定位，这样子。不过这张图之后也会成为历史啦，因为可能大家都已经有听说过 Salesforce 在就已经公布了他们会在这2年要把 Workflow 跟 Process Builder 淘汰，所以之后呢，我们就只会有 Flow 跟 Apex 2个来做选择。所以另外一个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如果你想要成为 Salesforce 自动化流程领域里面其中一个精英的话，现在是一个相当重要的学习时间点。原因是因为我自己的经验，我在3年前开始的时候，那时候开始学 Flow 嘛，那时候的 Flow 跟现在比真的是小巫见大巫啊。那个时候什么东西都很 basic， 就是没有什么太困难的东西。可是就是在1-2年短的时间， Flow 就是已经成功的变成最知名的 automation tool。然后呢，以及就是有很多的人很专注的在钻研这个工具，所以我们可以预期是说，在未来的2-3年 ，Flow 只会变得越来越复杂。所以如果你在晚一点点开始的时候，你的学习量就会暴增。所以现在呢，趁这个 Flow 还没有突变的太夸张的时候，你可以就是用自己的脚步，然后花可能一定的时间，慢慢的把那些知识给累积起来，
那当之后呢，如果有更多的更新，你就可以就是用比较轻松的角度去学习，不会说你一瞬间就要学习太多。那现在呢，是真的是非常好的、非常重要的学习时间点，这样子。OK， 那下一个部分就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为什么我们会需要学 Flow。当然也会听很多 developer， 就是工程师说，Flow 没有那么好啊 ，Flow 对那个组织的那种效能其实并不是很理想啊，会对 Flow 有很多保留的态度。那我这边呢，就是希望分3个层面来跟大家分析，为什么我们会需要学 Flow。第一个层面呢，是我们可以跟其他的工具来做比较，就是跟 Workflow 跟 Process Builder 做比较，还有跟 Apex 做比较。第一个想要再跟大家重申一次是，Salesforce 有提供 Flow 跟 Apex 的原因，不是要拿他们2个来做比较，而是要我们依照自身的能力去选择合适的工具。所以如果你今天并不是电脑工程专业的话，你一瞬间要学 Apex 其实是相当吃力的，而且对你的组织来说并不是这么的，其实会稍微有风险，因为如果你可能一开始写语法，并没有办法保证你可以达到100%的100%的品质嘛。所以如果今天你没有电脑工程的背景，直接要你去用 Apex 其实是相当危险的。所以这是为什么Salesforce 会提供Declarative Tool 跟 Programmatic Tool。 那再跟大家分享一下说，真的跟这些其他工具做比较 Flow 的好处是什么。首先我们就是跟刚刚讲到 Workflow 跟 Process Builder 做比较嘛。 Flow 呢的好处，第一个刚刚稍微提过，就是它比较有弹性，你可以达成很多的目的。第二个就是它其实是更轻松去除错的，因为它有内建的那个除错界面、测试的界面嘛，那其实是比你在你真正的界面去做除错来的更理想的。第二个部分就是如果我们跟 Apex 去做比较， Flow 呢的好处就有，首先当然它是学习起来是相当容易的，就是跟 Apex 做比较的话啦。原因是因为虽然说我们说 Flow非常复杂，你可以做很多的事情，但如果你真的去分析它，你可以使用的我们说的 building blocks， 就是那些元件，就是那些而已，你2只手就数得出来。那你只要把这些元件全部都学完的话，基本上你就是不能说天下无敌，但是也是蛮有能力的。所以相较起来 Flow 是比 Apex 再容易学习很多的。那第二个好处就是，如果你要设计一个 solution， 你使用 Flow 可以更快速的去达成这件事情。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在测试的部分，我们刚刚讲 Flow 它有内建的测试界面，但是当你使用 Apex 时候，你需要自己去手写那些测试码，然后在手写测试码那个部分，其实我自己本身那一块呢是花最多时间的。所以 Flow 跟 Apex 比起来的好处，它就是你可以更快的去设计一个 solution， 然后更快的去测试跟发布你的 solution。 所以这个是第一个层面的部分。那第二个层面，我们也想要讲一下说，使用 Flow 对你的组织或对你的公司会有什么样的好处。第一个当然就是如果你使用 Flow， 你可以把你公司整个自动化流程用视觉化的方式表现出来。当你使用 Apex 的时候，全部的东西都是语法嘛，就是都是文字。如果你今天并不了解 Apex 的话，你是没有办法去阅读在你的 backend 是发生什么事情的。但是如果你今天使用的是 Flow， 因为每一个元件它都有一个小小的图示，所以今天就算你不了解 Flow， 只要你逻辑分析能力够强，你其实是有办法去了解这个 solution 在做什么的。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优点。那就是因为你可以视觉化你的自动化流程，你也可以就是有更轻松的管理跟更轻松的浏览。那这个呢，我觉得是 Flow
一个相当大的优势，对你的组织来说。因为当我们讲到自动化流程的时候，会讨论到一个议题，就是说你的科技债。就当你有更多，就是当你有很多人可能在后面写 coding 啊，就是写一些编程啊，如果你没有很好的去管理它，那长久以来呢，就会累积这个科技债，就是你会里面有很多事情可能已经是需要被淘汰或者需要被更新的，但你没有办法很有效的把它抓出来。那如果今天呢，你是专注使用在 Flow 的话，这个方面你就是可以更有效的去避免，所以这个就是也是对组织的好处。最后呢，可能还是会有工程师觉得这些论点并没有很有效的说服我。那我们就要讨论到第3个层面。好，你可能不觉得 Flow 比其他的工具来得好，可能不觉得 Flow 比你的组织对你的组织比较好，但你可能也要想到自己吧，自己还是最重要的。那第3个层面就是在探讨说，使用 Flow 对你自己个人的职涯发展有什么样的好处。那我们第一个当然就是讲到说，我们要追上那个潮流嘛。我刚刚讲，我在这个产业3年的时间，从一开始 Flow 其实没有那么多的关注，到现在呢，很多人想要就是加入这个领域，然后成为这个领域的精英。然后我们的确也是看到了很多，就是市场上有越来越多的需求，就是希望有一个可能对 Flow 或是自动化流程非常了解的人才。那我自己的经验，因为其实平常可能也会跟一些其他 Trailblazer 做交流，自己的经验是说，其实你真的要把 Flow 学得非常好，还是有一点难度。那个最重要的那个点，就是在考你说你的那个逻辑分析能力强不强。所以今天呢，如果你愿意投入这个 Flow 的训练，我觉得对你自己的职涯是非常非常有帮助的。那 Flow 呢，同时也可以帮助你成为一个综合性的人才。因为 Flow 其实我们刚刚看到那个图，它坐在就是很简单的工具跟最难的工具的中间嘛。所以其实呢，你要使用它的时候，你也必须要有一些我们说 technical 的知识啦。但是如果你真的要建造一个很好的 flow， 你的商业知识也要非常的强。所以今天当你在使用 flow 的时候，你可以同时训练你的商业分析跟你的 technical 知识，这会让你成为一个综合性的人才。那成为综合性的人才对你有什么好处呢？就是你不管在跟你可能你的sales team 啊，你的销售人员，你的老板，或者是你的 IT team 在做沟通的时候，你其实可以更有效的去做这些沟通，因为你可以了解对方的语言是什么嘛。那这样子的最终的情况就是说，你在公司里面可以有更好的识别度，而且不只是公司，你在整个生态圈你都可以有更好的识别度。所以学习 Flow 其实对你自己个人的发展来讲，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所以呢，这个就是大概我的分享，就是说什么是 Flow 啊，然后为什么我们要学 Flow。那接下来这个部分就会讲一下我自己的学习历程。好，那这个学习历程呢，其实可能会让大家有点失望，因为其实蛮无聊的。我来跟大家分析一下为什么蛮无聊的这样。所以我自己在这条学习历程上面做了什么事情？首先第一步，我打开了，我就去找了一个以前的 admin 做了一个 flow， 我就把它打开来，然后我尝试去阅读它。那个时候呢，我对 flow 是完全一无所知的，但是我在做 Salesforce 之前就已经有 CRM 的经验。那我知道说，在 CRM 这个领域里面，其实蛮多软体都会提供一个自动化的工具，那些东西其实都是大同小异的，都是一样的东西。你可能就是什么3天之后寄一个 email， 5天之后做一件事情，我觉得就是大同小异。所以我做的第一件事情，我就是去打开一个 flow， 然后我就尝试用阅读的方式去理解这个
flow 的创作者他想要达成什么样的目的。在这个过程中呢，我就是会去看说那些小小的元件，他们是做什么的，他们是什么意思，那这个流程最终想要达到的目的是什么。我大概花了1天的时间去阅读那个 flow， 然后就是读完那个 flow 之后，其实我对 flow 的理解，我自己现在回头看啦，我认为大概就是有个50-60% 了。因为刚刚讲了那些元件是2只手都数得出来，你只要能够了解那些元件在做什么，你对 flow 可以达成的事情其实就差不多了。那之后对 flow 了解了5-6成，下一步呢，当然就是尝试要自己开始动手做。我自己做的第一个 flow 呢，是一个 auto launch flow。我很快就发现说，这个 auto launch flow 其实对我的学习效果并没有太大的帮助。原因是呢，如果你今天想要去 fire 这个 auto launch flow 的话，其实相对来说是蛮困难的，或是蛮有限制的，就是你可能要做一个 button 啊，或者是你可能要用另外一个 process 去fire 这个 flow， 其实是相对的不方便。所以我很快的发现说 auto launch flow 对我的学习好像没有什么帮助。所以接下来下一步我就是去尝试制作一个 screen flow。这个我特别查中文是画面流程嘛。做这个 screen flow 的时候呢，对我的学习就是大大的加分。原因是什么？原因是因为我可以随时在这个 flow 里面加一个画面，然后我可以把我想要看的东西就丢到这个画面上。就比如说，我可能想要现在看这个变数长得怎么样，或是我这个 formula 长得怎么样，那我就是拉一个画面，那我就可以很好的去视觉化，说我这个 flow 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我马上就发现说，利用这个 screen flow， 我的那个学习效率呢，就是大大的提升了很多倍。因为我现在就是可以很好的去视觉化说，过完了这一步之后，我这个 flow 会变成怎样？过完那一步之后，我的这个变数会长得怎样？而这个对你的学习来讲是非常的加分的。所以发现了这件事情之后，我下一步做的呢，就是做 build and research。我就是一直不断的去制作新的 flow， 然后不断的去做，去查资料，查说怎么样可以做得更好啊，或是这个元件有怎么样特别的特性这样子。这边想要特别跟大家分享我自己在 build and research 这一个部分遇到的难关。首先在 build 的部分，我觉得可能我不知道我的理解是不是正确的，但我自己心中认为说，亚洲的教育系统其实是很习惯那种做题目式的，就是做题库式的那种教育。就我们会借由不断的练习，然后不一样的题目来增进自己在某一方面的能力。那我觉得在 flow 这方面，用同样的系统其实是相当的有效的。就我不断的去做问题，然后不断的去检讨，就是对我的那个能力的增加就是相当好的。但我很快就发现说，我虽然说我想要做题目，但是我真的找不到这么多题目或者这么多问题可以解决啊。就是可能我的公司里面有问题的人真的不多，可能2-3个月一次这样子。所以这个是一个最大的问题，我要怎么样去找到足够的题目来练习做 flow 这件事情。第二个问题就是在 research 的部分，就是我会很喜欢查很多资料，会很喜欢知道说，这个元件会可能对系统有怎么样的影响啊。但我很快的发现说，其实并没有一个我们说集中式的网站来跟你宣导所有 flow 相关的知识。很多时候我们就是在 Google 上查，我应该从来没有就是1个礼拜内不会去同一个网站超过2次，就每次查都会到不一样的网站，然后每一个问题呢就可能会要开5个页面，就是要 double check 啦，因为每个人写的方法也都不一样，也没有办法确定到底哪个人讲的是真的。所以我很快发现这个问题，就是说没有一个真的是 centralized 的地方可以让我知道全部我需要知道的事情。这个对于我的学习效率来讲是非常的减分的。所以我
可能可以有更有效的学习方法，但就是因为我没有那个资源，找不到那个资源，所以我在学习上面就是花了很多时间在这一部分。所以就是因为这样的原因，我开始决定呢，我的下一步就是我还是在做 build and research， 但我同时就是把我自己的经验跟我自己做过的题目，就是放到我的网站上面。所以如果呢你有去看过我的网站，在 use case 的部分，你就是发现那个就是我很多很多不一样的问题，然后我就会阐述说这个问题是什么，那我的方法是怎么这样子，然后就是一步一步的解给你看。就我自己就是因为亚洲教育系统出来的嘛，这个对我来讲是最有效的学习方式。那如果说你也是比较喜欢这种学习方式的话，你就是可以去我的网站，然后就是去看那些题库，每一个题目呢都是在讲一个很特别的知识，跟就是很特别的小细节这样子。那就是如果你跟着那些题库做完之后，我觉得对你的 flow 的能力就是会有很好很好的提升，这样。所以这就是大概我的学习历程，没有什么太花俏的东西。在这边就是想跟大家讲一下，有可能很多课程呢会跟你说，3天你就是会学会怎么样做 flow。的确是这样，没错。你可能花3天，你就是可以知道你要怎么样做第一个 flow， 因为会有人带着你做嘛。可是，在学习 flow 这个历程当中，最重要的是你有没有办法看到一个题目，然后自己把那个题目解出来。如果你想要达到这样的经验，你只能不断的做练习跟检讨。我觉得没有其他的方法了，这样。所以我自己的学习历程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当然这边也提供大家一些小小的诀窍。那刚刚有讲到嘛， flow 其实真的很 technical 的地方就是那几个，我是真的可能就是2只手就数得出来。所以你真正你想要赢别人的话，你就是你的逻辑分析要非常的强。所以平常的时候呢，就是多多训练你的逻辑思考。你不一定要做 flow， 你就是解其他的问题，像什么数独啊，或是一些有的没有的那种题，就是那种解谜题目，就是我可以保证你这个对 flow 是有相当相当大的帮助的。那第二件事情就是刚刚讲到，现在很多人可能会从那个 record trigger flow 开始，中文叫做什么记录触发的流程嘛。我其实非常非常的不建议从 record trigger flow 开始学，背后有很多原因啦，但是最主要就是你在测试的部分，还有在视觉化的部分 ，record trigger flow 是没有办法那么有效的。你如果真的很想要，就是如果你是视觉型的学习者的话，从那个 screen flow 开始，是对你来讲会帮助非常大。那3跟4点呢，刚刚稍微的提到了一点，就是你需要做非常非常多的练习跟非常多的 review， 就是你的测试跟 review， 你的测试跟 review 检讨，测试跟检讨这个部分呢，是跟你做问题是等同重要的。就你如果花了5个小时的时间做一个 flow， 我就是说5个小时可能有点夸张了，但是你就是要花同样的心力去做测试跟检讨。这个可能就不需要多说，因为在学校大家可能都知道，每一次考完试都是要花很多时间检讨，因为只有透过检讨，我们才可以真正去学习到一些新的知识这样。那最后的最后，很多人会问说，有什么是 flow 的 best practice？ 我这个中文有点不知道怎么翻，但就是说怎么样是要用什么样的规范去做 flow， 就有什么东西要 follow 等等等等的。市面上也有很多就是在写那些 best practice 的文章。我这边呢，想要提供给大家一个不同的观点。当然，我是非常赞同他们在 best practice 里面写的东西。可是，如果你真的去看了那些文章，你会发现他写的其实是相当的广泛的。他就是可能会跟你讲说这个不要做啊，这个不要做。原因是因为就是说实话，现在真的没有一个就是做 flow 的一定的规范。你可以从其实 Salesforce 本身的
公告，也可以知道这件事情。其实呢，他们希望的是你在使用 Flow 的时候，你最重要的是要考量你自己自身的能力，你组织的需求，去创造你的自动化流程，不要就是想说有一个模板，然后我就是要 follow 那个模板，就每个 Flow 都是要长的那样子，这个并不是 Salesforce 想要推崇的一个路线。所以呢，在学习 Flow 的时候，与其去想说我是不是一定要 follow 怎么样的 template 去做这个问题，还不如想说有什么事情是我绝对不能在 Flow 里面做的，就是最后一点讲的 know the don'ts， 就是有什么事情是我绝对不要做，绝对不应该做，做了会对组织会有很大的风险的，你去了解这些事情就好，然后去避免这些事情。剩下的呢，就是要让你自己自身的创意跟你自身的那种逻辑分析能力，去用你自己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点，就不要想说有一个完美的答案，而是要想说只要这个答案它够有效率，只要这个答案够有效率，然后有避免全部该避免的东西，那它就是一个好的答案。那这边就是自己小小的经验跟大家分享。OK， 那就是今天我分享的部分大概就是这样。那我就是可能这边跟大家，如果大家不知道我的网站的话，跟大家小小的分享推播一下，就是说我的那个网站主要就是像刚刚讲的，就是想要提供大家一些题库可以做练习，还有想要做一个集中的知识网，就是如果你有一些观点不太清楚的话，你可以上我的网站去查询。那如果你是比较喜欢用影片学习的话，我也是慢慢的在提供一些影片的资源这样。最后最重要的是，如果你在学习 Flow 的过程中有遇到什么样的困难，或是你有什么问题你真的解不出来，你其实可以透过网站写信给我。那如果我有时间或是有能力的话，就是会尽量的帮助大家这样子。就是一个小小的资讯跟大家分享。If you enjoyed this video, like, subscribe, and turn on notification. Salesforce Awesome, thank you for watching.